今天跟白菜弟弟聊个牛蹄子吃，这可是满满的蛋白胶囊啊！哥，这个咋做呀？麻辣烫，好嘞。哥，可以挂了吗？再等给我。啊。那这个可以挂了，弟弟。嗯，挂它。嗯。哥，挂这个真解压。那不挺好吗？你多解呀。嗯。<laughs> 哥，你闹这个，行行行，行行嗯，给牛蹄子脱鞋，<laughs> 哎，给牛蹄子脱鞋嘞，来，弟弟好好洗一遍，嗯，然后就可以焯水了，嗯，好嘞，弟弟拿走吧，嗯，进屋。 哎，牛蹄子必须焯水，放点葱、葱、葱,葱姜，再放点六十度。哎，弟弟盖上锅的盖，一会儿就炒了，上去喝茶。嗯。 干啥去了这么久？趁着过年快递停运前，赶紧去领了台苹果十四 pro max，二十四小时就到货了。你还偷偷备年货了？就是你上次左下角推荐下载的嘛，趁年货福利又领取了一波免费的苹果十四 pro max。还是你聪明，这次兔年迎好运，福利领不停。不仅苹果十四不限量包邮到家，还有华为 Mate 五零 Pro 任意选，新增的福卡可是能抽限定新年配色呢。手机不用抢，那还有其他福利吗？现在认准我左下角链接，按立即下载。 还有两千分八千的红包，巨福气！年前最后一波福利，领了大家开开心心过年。新年福利就是不错呀、啊，那不挺好嘛，水该炒好、嗯呃、了。嗯，快捞嘛，这都快熟了都快，快捞、哦！看这蹄子多胖。嗯,哎、嗯。来，来给我，嗯、弟弟把那个。 那个汤的刀，嗯。来、哎、切点蒜片哥，锅好了。哎。葱姜蒜碰。火锅底料碰。火锅底料火了火了。火锅底料火了开了。 放香辛料，干了就放。哎，这香味不就出来了吗？倒水，弟弟。嗯。好，水好那、这个，那不挺好。对，放放牛蹄，这胖胖的牛蹄子。 撒上大粒盐，哥，炖多长时间呢？牛蹄是这玩意儿皮厚，所以炖它四个小时就老实了。嗯，盖上锅的盖。